奶奶，那个不用做，我在这附近钓鱼，我想问一下，您家晚上做饭吧？做饭不做饭？吃饭啦？都不点的。我能不能在您家吃个饭？我的小啥要在那做么菜嘞？没关系，您吃啥我吃啥。要在做的。我去钓鱼，我一会儿回来。要的。哎，大叔好，可以噻。咱家几口人啊6口。6口人呐。那行，还有点时间，我去加个菜，好不好？行的，行，没事。我晚饭前我就过来啊。要的，奶奶可以，那一会儿见啊，奶奶。走，这一看就是个特别善良的奶奶。走，加个菜去。老板钓鱼了。不钓了，今天我休息哦。休息啥呀？我老婆不在家，今天休息。我钓我的鱼啊，你休息你的，耽误不耽误你啊？不嘛，是我老婆的。哎呀，我懂了，咱俩商量。不钓了。哎，懂你，这个你的。行，我就玩1小时啊，好吧？那我钓到鱼我都能带走啊。典型的老婆不在家就开始给自己放假，上来二话不说，先把窝儿打起来。冬天的这个翘嘴啊，一般都是再深一点，今天还是稍微有点希望的。哎，刚好来了一点，点了一下，来了！哎呀，就说我只要一出手，就只有没有。这小翘嘴，他还能跑得了？这条的个体可以啊，我回来吧！哎呀，行啊，兄弟们，这条看着个体不小呀，最少有个5斤吧。正月里头，全家吃个腊鱼啊啥的，正口12点钟，这条鱼不仅仅是条鱼，还代表了我们的心意。祝大家心想事成，大吉大利，出门暴富，事事顺意。走你！今天最少加1碗饭。刚开始只有这么大的鱼，这后面肯定越钓越大。走，咱换个杆子去。我抡起来呀！给我泡窝。这我们还是用一根格钓的8.1米，线组搭配是3260的3+1.5，浮漂是个吃前量4克的民间艺人的火烈鸟。我小窝咱就是泡起来呀！再给他来一勺，冬天多吃点儿。来了，这怎么手感觉这不是个东西呢？啊，我怎么手感觉不是小东西？吃个小东西。哎呀，该说不说，这冬天的鱼确实有点难钓，所以每一竿就都有点如临大敌的气势，老香了。哎，来了！我去！你要说我没抓住，那是我的错。他妈明明抓住了呀！我严重怀疑这条鱼它在涮我啊！这条鱼把我当成羊肉在涮吗？来了！终于啊！我去，是个大个的兄弟们，涮了我3、4口，还我真是，我还棍着你，我吊得我咬牙切齿，涮了我4、5口，是不是你？来，让你涮我，同志们，找到老巢了，兄弟们，现在清巢活动开始。哎，来了！我就说吧，逮着你老家了，我还能让你给跑了？走开，让我把它给飞上来。完了，就地正法了，晕了，黑了，来了！哎呦！仗着自己有几分力气，就在这开始跟我想力拔山河了是吧？给他牛的，看着是挺大啊，最少有5斤。我用个能钓50斤的杆子，你这5斤的小孩也还敢到我面前叫板？就冬天呢，以他这种老弱病残，哼，玩不了一会儿。时间紧，任务急啊！就钓了4、5条，1个小时应该差不多够了吧？走，奶奶。
把鱼钓回来了，你来看看。哎呀，也好多大鱼啊！时间有点紧，我钓的有点少啊。家里做饭了吗？做了，等我呢。啊，哎呀，你可太可爱了。那我给您送到厨房去。上头的小孩，我们做菜啊，没好招待。没呀，您吃啥我吃啥。你看看这个鱼大不大？呀，你个等等，你这么点看看。给您送的礼，送的，送您的，送您的。客气的。不客气，我还有一会儿吃饭呢。啊，您今年多大岁数啊？84了，高瘦啊，这身体可以，很健朗嘛。我有啥能帮忙的不？我这个鸡蛋我可以炒啊，我会炒，自己家练的。没炒啊。应该是 OK 了。哦，这么多菜呀！然后我的青菜居然放到了 C 位，哈哈。奶奶，我帮您盛饭。嘿嘿嘿嘿嘿，你笑的可真好看。去吃了。我等你一起，等你一起。奶奶，您坐这儿，您坐里面。没有菜了。这叫没有菜呀、啊这是吃大席。你们家顿顿都是这种菜吗？这不是因为我中午说我来了，不是，我炒的您尝尝。炒得好。你还没吃呢，吃完了你再说，吃完了你再夸我。我一看见奶奶，我就觉得特别，就是她什么时候都是笑着的，是不是？你们平常喜欢吃鱼吧？喜欢吃，连我们这两个小孩特别喜欢吃鱼。那可以，我今天钓的，我时间不够。你那么大一点荞菜还应该蛮好吃的嘞。奶奶已经84岁了，还这么多事呢。是吧？搞菜呀、搞卫生什么都做。啥都做，还能搞卫生，厉害！中华小当家，不对，中华老当家。你吃奶奶这个这个坛子菜呢？这个是奶奶自己做的，奶奶很会做坛子菜呢。这几条鱼换了这么一顿饭，我简直我赚发了我！你放在这儿，我来。最近天气就是好，下次钓鱼的过来。下次钓鱼过来啊！谢谢阿姨，谢谢阿姨。爷爷是什么时候走的？跟我过来。爷爷走了，您就自己一个人。 3个细节的出来啊！现在都值得，是不是？孩子孝顺，你想爷爷不？现在就每天可以晒阳阳，是吧？吃得好，睡得好，那有一种这个乡下大姐大的派头。走，带你去老娘的地盘瞅瞅。那个带奶奶看哪个能拿出手吧？要小菜吧？要，自己干。哎最近个投资大啊！别！别呀！不要了！我感觉到村里来那个蹭年货的。我们自己选的啦。不！叶子，你反正不行！我们农村人都是这样的嘞。过年了，不要，我孝敬您的，一点点。过年了，以后我来。太客气的。我有你客气吗？啊，太客气了。你比我客气。我感觉我不是来蹭饭的，是来过年的。要注意身体，好吧？抱一个。哎呦 ，OK。我在这附近钓鱼，我就过来，拜拜。奶奶拜拜。